嘘。我们分成2个行动队，一队跟我在正面佯攻，2队绕到狼堡后面，沿着通风口进入狼堡突袭，2队同时守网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行动！活捉灰太狼！说好的行动啦！哎呀，破门了，干嘛要站在门口不进去？好。刚才是你们说要活捉灰太狼，可以，贝达利，